哎呀妈呀，我娶你真后悔！你有空也学学三从四德。我早就学会了三从四德。你先跟我说说哪三从？从不讲道理，从不温柔，从不体贴。哪四德呀？打不得，骂不得，惹不得，说不得。现在有了这一款户外照明风扇就足够，2万毫安的电池容量已经不能用小时来衡量它的续航时间。就这么说吧，周五带出去露营，周末回到家可能还有电。它不光可以站着吹，还能挂在帐篷顶上当个小吊扇，自带遥控器，风扇和照明都可以单独打开，而且都有4档调节。人多的时候就打开自动摇头，吹起来很舒服。关键是还能反向给手机充电。平时喜欢露营或者爱钓鱼的家人们，赶紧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